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陈老师。那么本期视频咱们还是带来热力吉普，还是这张图啊。那么上一场比赛我是拿了第三名，那这场比赛咱们往第一去冲一冲。那么这个车确实我觉得可玩性还可以。那么开局的话，咱们跟上场比赛不一样啊，我决定直接把烟花给扔出去，这边刹车按一下，然后差不多啊。因为它烟花爆炸有两段，第一段我没扔中，还有第二段，你看第二段又是扔中两个，非常不错，防不胜防啊。这里又吃到一个超级氮气，而且这个车追人能力还可以，因为它这个氮气是超级氮气，比普通氮气的话持续的时间要长一点。这里的话咱们吃一下啊，吃到一个路障，目前处在第二集团啊，第五名。看一下前面的道具又是一颗导弹，这个导弹咱们尽可能去设第一名啊，这个尽可能打低。这里的话直接复位，你看我反应多快。那有些人说，比如说水炸弹你躲不过来啊，那其实你练一练反应啊，你把复位键呢稍微放得近一点，其实这个水炸弹有的时候反应快的话是可以躲的。黄金蚊子没有命中，这里的话受到闪电攻击，哦，这个黄金蚊子的话被我们这个称号给守住了啊，非常不错。那么现在的话我开始领跑啊，没想到这种车也能领跑是吧，主要是这个称号的功劳啊。那么现在的话我的优势还蛮大的，但是我感觉不知道能领跑多久，因为这个车没什么防御了。这个车的话就属于娱乐车，你说让它领跑或者让它追人都一般的，其实啊主要是比较娱乐吧。但是没想到我也能领跑，看一下能不能领跑完这一圈啊。后面的追上来了，哎，但是他又被打下去了啊，目前依旧是坚挺着，依旧是第一名啊。受到闪电啊，受到这个飞碟啊，咱们依旧坚挺，看到没有，哎，这个小氮气加速往前冲啊。这里我们还可以扔个香蕉皮护盾守住这个超级蚊子，咱们依旧坚挺，依旧领跑啊，屌不屌是吧。哎，非常不错，看一下这里啊，过弯道啊。那么这里的话又是一个飞碟，那么这里虽然被打下来了，但是咱们白飘到一个超级弹，这个超级弹就决定要留到最后偷鸡啊。超级蚊子去打一下第一名，没有中，但是没关系。这里的话咱们又吃到一个护盾，那我觉得道具就不换了，就等着第一名被打下来，或者说咱们最后偷鸡。看一下这边被打下来了，陈老师直接超级弹器加护盾啊，但是这一波头顶上竟然有个飞碟，后面的这个人追上来了，这总有个飘一没飘过我。卡位没卡过他啊，最后一波卡位是没有卡过他，没有卡过这个阿里啊，非常的可惜啊。这个阿里是他也算是被他成功偷到了，因为我没有头顶上有个飞碟啊，那是没有办法。那有些小伙伴说等飞碟过去，等飞碟过去他早就被反超了呀，对不对，早就到时候使用超级弹器也来不及，这个确实是难打，也没有办法啊。行吧，那本期视频我们做到这边，下个视频再见了，各位拜拜。